它拥有超薄设计，键盘外形非常现代，它就是 G915X Lightspeed。它使用的是薄型 GL 按键轴，敲击声音轻巧，而且有回馈，完全不会像传统机械键盘那样吵闹，适合夜晚打游戏时不打扰室友或家人的人。更重要的是，这款键盘还具备了无线连接和 RGB 灯效，你可以自定义每个按键的颜色和效果，随着游戏进行调整气氛，真正让你的桌面成为一个电子舞台。这款键盘适合竞技玩家、需要灵活操作玩家，还有对外观有要求的玩家，特别适合那些爱玩 MOBA FPS 的玩家。键盘不仅要好用，还要好看。